这样的日子，也不知道还有几天可以享受。不会照这样的节奏和气氛，他是不是应该向我求亲啊？大呆龙，急死我了。依依，现在我能给你的，可能只有陪着你度过接下来的每一刻。依依，嗯，我跟你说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？苏依依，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？这家伙难道读出了我的心思？你说什么？苏依依，你愿意做龙的新娘吗？苏依依，你愿意做龙的新娘吗？我愿意。这个戒指是我母亲留给我的一个念想，今天我就亲自给你戴上。以后你就是我的新娘了。欠你一个隆重而盛大的婚礼，在盛京办一场，然后呢，回到海里再办一场。嗯，我们也可以，天地为证，以海为媒，现在就成。好啊。金香瑞，我要嫁给龙了，成为龙的新娘了。林秀瑞，谢谢你。谢我。嗯，嫁给龙是我一直以来的心愿。尽管从小很多人都嘲笑我，但人一定要有美好的念想啊。虽然我等了好久，但最后还是让我遇见了你，觉得我今生再也没有什么遗憾了。嫁给龙了，终于嫁给秋瑞了。